我们那个越南旁边都海边，那我想个居住的国家在那边。你现在是所谓我们台湾称呼是指逃逸外劳吗？是吗？我投法的时候，我有写一个信给他们，我说我真的对不起了，我没有投法，我回去我没有钱嘛。第一个月我领那个1800，哎，我还好，我领了2000啦，我1800，自己卖身体10年了，卖体力。我花全部到那个台湾来，我知道他们很辛苦。家乡地在走了。先住这里，是比江。我住在底下的，如果死掉在那边，没有人知道。你不在这样呗呀？2020，万能加油！万能加油！万能加油！农业没干，我们可以把准备好。看到那个，我都没回家，我们很想回家。想那个家庭的，很想，对。一段时间成长的，那我们自己不知道我是谁。